你为何不拦着他？可知毁灵穴便是与天下作对。灵穴不毁，那些想走捷径的修行人全都来抢，会引起腥风血雨。我并不觉得季师弟这样做是错的。若臣为你不惜与我悔婚，你却如此不爱惜他，张莹莹，你该死！ 你到底是我什么人、啊？ 纪若尘已死，唉，可惜灵穴还是被毁了。不过也不要紧，只要纪若尘这个魔物死了就好。请你兑现承诺，你与顾青为拯救三界立了大功，我怎会失信？ 仙，你应该很清楚，只有尽断尘缘之人，才能借此生出仙人法相，上登仙台。若于这红尘之中尚有半分牵挂，仙云破也是无用。你可要慎之又慎。杀死姬若尘的，就是顾青的斩元剑。这已经说明了一切。<laughs> 那愿你们尽快重返仙界。我们很快就会回去。主人，正道西玄在即，为何不让银峰和顾青助我们攻打西玄派以后再给这仙物啊？放心吧，他会再回来求你的。到时。 你再告诉他此事不迟。主人的意思是，到时候你就会明白了。